放在之前先把气管通上气，要确保有气的。哦，气管，接上气管，然后将那个档位让两边气缸上升，让滚筒上升。滚筒按钮你都没说。然后放好材料，量好自己所需要的尺寸，这可以松动的，量好自己所需要的尺寸，然后卡死。要注意其他的不用的刀必须要朝上，不能够划到下面来了。只是把需要的这个刀放在所需要的尺寸上面，量好，定好位置，然后让滚筒下降，压紧材料，摇动。这时调节刀的深度。也可以